九号要玩勇者斗恶龙吗？九号勇者斗恶龙，十三号这个最终幻想七核心危机。对啊，
NS。这个 boss 这么弱的吗？
现在什么情况？你是在其他地方又刷还是原地刷？那是原地刷还是在另外一个角落刷？然后是，然后走另外一条线，直接继承能继承什么东西啊？现在如果走另外一条线，是继承这些大型机吗？哦，存档位置本来就紧张了，现在要占我一个存档的位置，那我换另外一个 ID 玩另外一条线，我就换另外一个新 ID， 我换另外一个新 ID， 就是我换 NS 另外一个账号玩另外一条线，不然这还要占我一个存档位置，太恶心了。
对，我还不如直接开 NS 另外一个账号来玩。这个游戏叫前线任务一重制版，港服没有。日服和美服。
现在还有《最终幻想战略版重生》。这个999是哪一台？然后我现在是要再录还是？第二个新游戏，对呀，这个，对对，应该是第三个这个。这个就是继承通关存的。